你还没死！你还没死！又多个来送死！ 国不让虚美，只可惜天地不仁，容不得弱小的人呢。你们赵门宗，怕是从此要绝后了。 五百年了，又是这一招，又是这一招！娘，徒儿终于给您报仇了。 爹爹对不住你呀、啊，爹爹始终愧对于金娘的死，却忽略了你的感受。爹爹竟然慢慢忘了，你本来就有光大朝门总的才能。爹爹，童儿知道爹爹是为了童儿好。 桐儿虽然嘴上总是在抱怨，但是从心里，从来都没有怪过爹爹。其实啊，爹爹早就知道，你，你偷偷的在练枪，只是爹爹，自私的不愿意接受吧，桐儿。 要是时光能够倒流，那该多好！爹爹多想回到我，回到你小时候，爹爹带着你练完枪，一起去看那落日、西沉。 我之前教过你，我们赵家枪法的基础攻防，你可还记得？徒儿记得，攻为刺、点、扫、挑，守为隔波架、挡。好，记住，我们赵家枪法包含了至刚和至柔，要学会调和阴阳，刚柔并济。嗯 身正体直，脚踝虚步。太阳都快落山了，你们俩还在这玩闹呢？才不是玩闹呢，这叫休息赵家枪法，斩妖除魔。冬儿，阿爹要去陪阿娘了，照顾好自己。阿爹和阿娘永远陪在你身边。